眼前这套工艺品是天津泥人张第2代传人所塑造出的泥钟馗，这一整套的作品名叫钟馗嫁妹。据媒体透露，这套工艺品是时隔12年后再次公开展出的。住在京津冀的朋友可以来天津博物馆的现场看看现实中的黑神话钟馗是什么样子的。不夸张地说，钟馗嫁妹这个故事的知名度是比较高的，它还真有很大的概率会被做到黑神话钟馗里边去。大家好，我是徐工，这次一定点关注，下次旅行不迷路啊！我目前是在天津博物馆5楼的孤上风物展厅门口啊，一会儿我们进去看一看。我是2025年8月去的，地铁5号线文化中心下车，再走几步就到天博了。去安检之前记得提前预约，虽然暑假人多，但也能约得上。进馆后直奔5楼，然后逆时针绕半圈，来到8号厅孤上艺院。泥人张做的钟馗嫁妹就在这里边。下面我们进入第一篇章：京城与金民。近代的天津是一处贸易要道，所以这边是财富频繁流动的地方，各种迎合消费需求的工艺品也应运而生。对应的文物是天后宫的泥娃娃，这是用来求子的道具。而那个时代的杨柳青年画仍能看出9国租界的痕迹。其实现在的天津也是这种洋楼林立的画风。当然了，现场也展示了传统画风的杨柳青年画，比如清代画作美人鹰戏就很像是传统的工笔画，背景则采用了古建筑的雕梁画栋。后一幅是近代的渔家多子，它沿用了传统的画风，所描绘的场景则是天津数百年来常见的捕鱼画面，看起来颇有人间烟火气。此外还有一幅描述早朝的杨柳青年画，这就是清代的作品，属于是以民间视角对官方机构的日常活动所进行的记录。下一组重要文物就是我们在开头提到的钟馗嫁妹了，这是泥人张第2代传人张兆荣的作品，他所记录的是钟馗在阴间受封后，因为牵挂孤苦伶仃的妹妹，所以短暂返回阳间，送自己的妹妹出嫁的往事，希望能在黑神话钟馗里看到这段故事。现场的第一排泥人是一胖一瘦2个鬼差在鸣锣开道，第2排的鬼差身穿暗色衣服，每人扛着一面旗子，上面写着清道2字。第3排的2个鬼差也扛着旗子，但旗子上边像个虎形猛兽，但绝不是人间的普通猛虎。第4排的2个鬼差，一个扛着红色伞盖，另一个扛着深绿色的大扇子，造型很像是大芭蕉扇。第5、第6排的鬼差扛的大牌子上写着丁酉举人，戊戌进士，这大约能对应钟馗的学历水平，但年份的出处还有待验证。第7、第8排的鬼差扛的是肃静回避牌，牌子上画的兽头是避案，取其公正善断之意。第9排这2个鬼差看着很像是路障僵尸，实际上他们是张嘴喊话的鬼差，在提醒周围人回避。第10排的小鬼打着灯笼，上边写着终南山进士第，这是钟馗对自己妹妹出身的描述。再往后就是钟小妹所乘坐的车辇了，其画风金碧辉煌，颜色鲜艳。钟小妹本人的嫁衣则是一件对襟广袖长裙。最后是钟馗本人，他头上顶着收魂伞，手里拿着纸扇，骑在一头巨驴身上。前边牵驴的小鬼可费劲了，因为这驴根本不听他的。而侧面的鬼差则替钟馗挑着琴剑书香，满脸都是打工人的班味儿。这一整套的艺术作品可谓之细节满满，无比传神。看完这套作品，我们进入节日篇，展品还是以杨柳青年画为主，其余为辅。在春节期间，祭祖供奉的饭上还要插饭花。我恍惚记得在小时候见过这个，但没见老人往饭上插过它。不知各位有没有插饭花的老照片？过年期间，有些人还会抖空竹。博物馆现场除了空竹实物之外，还用年画的方式展示了抖空竹的场景。到了正月初2，人们要敬拜财神，以求来年财源广进。到了元宵节，人们要吹拉弹唱，把这个节日过得热热闹闹的。除此之外，还要逛花灯，灯上常会出现各种历史人物以及他们的那些往事。另外，正月15还讲究贴门神，这边晒出来的门神是秦琼和尉迟恭，其实门神也有钟馗版本的，只是这边没展示而已。
后面是其余节日的工艺品，有月饼模子，中间重檐歇山顶的高楼旁边还有2只捣药的白兔，下方还有寿字葫芦和莲花浮雕。附近的年画复原的是中秋拜月的场景，而且只有女性参加，讲究的是男不拜月，女不祭灶。往后是一组城隍出巡用的面具，城隍是一座城的守护者。天津人会在每年4月初1到初8举办城隍庙会，来向本城的守护者致敬，自己顺便也搞搞社交。现在庙会逐渐式微了，因为现在1年365天，天天都能搞社交，就不强求庙会了。下面我们进入名士与绝技篇，第一个提到的张明山就是大名鼎鼎的泥人张。现场的实物中有泥人张第3代传人为这位开山祖师塑的像，再往后是一组砖木雕，木雕是以梅兰竹菊之类的植物所做的镂空木雕装饰，砖雕的花样会更多一些。我们能看到比较富有生活气息的渔樵耕读砖雕以及神灵砖雕，这个看着像是神话中的天王。至此我们就逛完了这个展厅，展厅并不算大，花不了多少时间就能看完。其实天津迷人的民间技艺是远不止于此的，先不要说耳朵眼炸糕、18街麻花、桂顺斋、大桥道那些著名的老字号，单单是炸油条、嘎巴菜、煎饼果子、大饼果子、老豆腐、云吞等民间技艺，每一样都是值得回味的。隔着手机屏幕，你品味不到这些人间烟火，所以各位不妨借着巡礼黑神话钟馗的由头，来一趟天津，去亲身品味这边的人间百味，像钟馗捉妖一样，把肚子里的馋虫通通捉出来。当你尝到这最真实的人间温度之后，便和这座城市之间有了一段最深刻的灵魂对话。看到这里的朋友，欢迎点赞、收藏、加关注，和徐工一起读城，一起旅行。